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将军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黑暗讽刺动画短片《鱼》。废话不多说，故事开始。漆黑的深海，暗流涌动，撩拨着人类埋藏于心底对未知深深的恐惧。渔民们今天特别反常，他们盯着渔网里的鱼，牙眦欲裂，上气不接下气，惊恐地尖叫着。画面一转，美美刚毕业，本来打算跟男友小绿来场爱的旅行，奈何小绿工作太忙，只好跟闺蜜胖妹、靓妹结伴游玩。尽管三个女孩性格迥异不同，但从成天挂在嘴边的亲爱的、闺蜜情之类的话语可以看出，几个人的感情那是相当的亲密。一天的奔波甚是劳累，三姐妹打算去美美男友小绿家的海边别墅体验下高档生活。乡间小路上，美美感觉有个东西在草丛里盯着他们，还有股臭味，不过别墅就在前方，也没太在意。可别墅里呢，也有一股恶臭的味道，像尸体的气味。突然一只大黑耗子从胖妹脚下钻了过去，躲在了墙角。美美也是个女汉子，眼疾手快，用桌子用力一挤，扑哧，鲜血四溅。仔细一看，不明生物竟然是条散发着恶臭的鱼，诡异的是身上还长了几只脚。尽管味道很恶心，但发现了新物种，这趟旅行呢还算挺有意义。美美想着，这一定会是令自己终生难忘的旅行。一夜无言已是第二天中午，两个社会小青年突然闯进别墅，说是来找靓妹玩的，没经过美美的允许就在网上约了两个男人。靓妹好像丝毫没有意识到这个别墅并不是她的。就在三人打算直奔主题共度春宵之际，一股钻心的恶臭从窗外传来。怎么会这么臭？还没等他们反应过来，一条巨大的鲨鱼正在窗外死死地盯着他们。等众人回过神来，鲨鱼已经顺着窗户挤了进来，而且身下居然也长了怪异的四只脚。凶悍的猛兽再加上震撼的视觉冲击，吓得几人转身就跑。没有想到胖妹被吓破了胆，瘫软在地，死死地抓着靓妹的脚。大难临头，姐妹情就体现得淋漓尽致。靓妹翻身就是一顿猛踹，活活地将胖妹踹晕了过去。虽然靓妹的右脚掌被鲨鱼的尖角刺了一下，但还是成功地逃出房间，并将鲨鱼引出窗外，重重地摔向地面，昏死了过去。几人走出屋子查看鲨鱼，却被屋外的景象惊呆了。只见屋外小马路上全是密密麻麻、大大小小、千奇百怪、长了脚的鱼，正向陆地深处狂奔而去。大量长脚的鱼向城里聚集，人们纷纷掏出手机拍照炫耀。美美男友小绿呢，看到新闻上说美美所在的海边是鱼灾的重灾区，连忙一边给美美打电话，一边驱车急速前往郊区别墅去接美美。可天公不作美，随着小绿一声惨叫，电话断线了。男友有危险，痴情的美美二话不说收拾行囊踏上了寻找男友之路。留下来的靓妹拖着伤脚仍然在和两个混混缠绵悱恻，胖妹呢缩成一团，精神有点恍惚，听着楼上靓妹的呻吟声，碎碎念着为什么见女人都有男人喜欢，自己却没人要呢。再看城市这边，因为鱼灾，人们的交通方式彻底瘫痪，满地乱爬的长脚鱼将飞机跑道、地铁轨道彻底堵死。好在美美遇到了个名叫豆豆的记者，虽然一路上车毁人亡、死伤无数，但两人互相帮助，不断地变换着交通工具，才勉强抵达美美男友所在的东京市区。胖妞这边呢，发现这别墅里呀、臭到窒息，忍不了了，她想拉着靓妹离开这房子，却发现靓妹把自己裹在了被子里呻吟着，颤颤巍巍地掀开被单。胖妹惊呆了，此时的靓妹早已美丽不在，而是绿色的皮肤、臃肿的身体，并且散发着令人窒息的臭味。原来臭味的来源是靓妹。胖妹真的被吓坏了，颤抖着身体，咧着嘴冷笑着，看着靓妹恶心的大手死死地抓着自己，抡起烟灰缸就疯狂地砸向了靓妹的脑袋。直到对方一动不动，胖妹的心中竟然升起了一丝快感，因为自己终于不再是最丑的姑娘了。
城市这边呢，美美和豆豆走出地铁，发现街道上满是残骸，那些巨大的海洋生物在肆无忌惮地猎杀着每一个人。因为鱼的脚有传染性，被扎到的人会变成绿色怪物，所以安全的地方早就被政府严格控制。市民被无差别的挡在军队外面，可局势似乎并没有被控制住，相反，在暴力的管制下，人们的暴行更加的猖狂。电视上科学家在接受政府的采访，美美一眼就认出那个科学家正是男友小绿的叔叔。美美凭着记忆闯进了小绿叔叔家，家里并没有人，但却发现了大量的研究资料。原来深海里的鱼群是被病毒所感染，而这病毒呢，正是来自二战时期日本军队投放在海里的细菌实验。天道有轮回，苍天饶过谁，病毒终究是被用在了自己人的身上。而此时的胖妹早已经疯疯癫癫，在早已变异的靓妹注视下走投无路，被鱼群所吞噬。此时鱼的身体纷纷爆炸，被感染的人类则代替了鱼的位置，跟底座合为一体。另一边，随着一声尖叫，美美终于在地下室发现了男友。原来男友早已被病毒感染，变成怪物，正被疯狂的科学家叔叔做着实验。当然，叔叔最后也没有好结局，被小绿的脚刺穿胸膛，命不久矣。人和怪物终究是不能在一起。看着小绿消失在变异人类的浪潮中，美美登上了幸存者游轮。豆豆却不幸感染了病毒，决定在陆地上与世界一起灭亡。呼吸着漫天恶臭的气息，没人知道人类的未来在哪儿，也许永远也不会有未来，就像这艘轮船再也没有了前行的方向。